今年夏天我新发现了一个好吃的水果 Red Pica， 就是我前天逛超市的时候，我都已经准备结账了，然后那个结账的小姐姐非要给我推荐这个水果，说这个东西很好吃，是一个梨。其实我刚进超市的时候看到这个了，我以为它是苹果，我说是不是那个苹果？她说不是，它是梨。我说然后我一看它的名字叫做什么新西兰红石榴梨，你别看它这个颜色长得就像苹果，它就是梨。OK， 我现在把这个梨洗一下吃一下，真的不是推广，我跟那个小姐姐完全不认识她，她也不认识我，这个梨她也不认识我，我也不认识她，反正我就觉得挺好吃的，闻起来就是梨的味道。当我咬下去的第一口的时候，我都有一种错觉，我咬的是一口苹果。当你吃的时候，你又觉得你在吃梨。我感觉它那个皮儿比我之前吃的一些别的梨要细腻一些，肉也要更细腻一些，水分我感觉差不多，但是更甜。我感觉它的肉里边完全没有任何的筋，也没有任何的颗粒。由于这个梨它特别的甜，我感觉吃到一半再往后走的时候，就感觉那个汁水甜到已经有一点点齁了，就是那个嗓子有一点点齁了的那种甜，反正就是很好吃。太甜了，手都黏了。吃完了真的是很粘手，真的是很甜。在吃纯肉的时候，你甚至能吃到一点点水蜜桃的味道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这个真的很厉害。